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有很多的中老年朋友早上起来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感觉老是吐都吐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总有特别多的痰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？如果您是这一类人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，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痰，不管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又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认为这个痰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是肺的问题。在中医认为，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这个功能以外，也叫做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就会降低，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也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也积聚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就知道啦，所以我们治疗这个痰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先去健脾祛湿，把脾健运起来，这样它的运化水湿功能才会强健，水湿少了，痰也就没有啦。这是第一个方面。第二个方面就是说，这个痰特性也叫做阻滞气息，意思就是说它会导致气堵在那里。这个气如果堵在那里，它反过来也会影响这个肺，更难去除，所以会说气滞实足，它们是互相影响的，也就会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清的原因。我们要去掉这个痰湿，就要用一些健脾祛湿的药物，将它们组织在一起，才能够把痰湿从根本的去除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道食疗茶饮方，将它们搭配在一起煮一煮当茶喝，这样就能够起到一个健脾又能够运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的作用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小块的老黄姜。生姜不仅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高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、止呕、温肺、止咳、解毒的功效，而且还具有醒脾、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民间也有早吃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应该在早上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氧气生发，需要提起精神面对一天的工作，因此早晨吃姜对人体补充氧气、醒脑提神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生姜入脾胃经，具有开胃促消化的作用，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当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几片生姜能够通阳御寒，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能力，散发体内的寒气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，特别是对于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炎，这些人群经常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恶心、呕吐症状。古人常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来开药方。在夏天天气炎热，常吃生冷冰凉的食物多，所以在夏天可以多吃一些生姜。生姜我们用食盐把表皮搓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切成细丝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的陈皮。陈皮可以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气息不顺畅，出现胃部饱胀感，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的运化能力，所以也叫做理气健脾。另外一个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吃了食物以后变成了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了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，它们也叫做病理产物。这个药物可以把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彻底，所以陈皮总体来说是助消化、
助运化的药物。接着再准备10克的茯苓。茯苓具有利水、渗湿、健脾、明心的作用。茯苓可以把湿气从小便中排出去。茯苓既可以驱邪，又能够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所以茯苓是一味具有利水消肿的药物。它可以治疗各种寒湿导致的各种水肿。茯苓善于渗泄水湿，所以它对于一些痰湿气具有一定的治疗作用，尤其是对于脾胃虚弱导致的泄泻也是有非常好的帮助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2颗黄栀子。黄栀子味苦、性寒、归心、伤交经，因此它可以治疗热病、心烦、湿热、黄疸等症状，具有泻火、除燥的功效。另外，黄栀子还可以解毒。栀子性寒，可以入肺经，可以起到凉血解毒的功效，可以辅助治疗目赤肿痛、血淋涩痛、血热吐血、火毒疮畅等症状。我们加入清水，把陈皮、茯苓、黄栀子清洗干净。另外，黄栀子还能够抑制细菌生长，同时还能够释痰液，通畅气道，从而起到化痰止咳的功效，可作为痰热导致的咳嗽可以起到缓解的作用。食材我们可以用清水多清洗2遍，然后给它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然后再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半个小时左右，把所有食材的营养物质都煮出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下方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哟。半个小时之后，我们这道茶就煮好啦。有时间的朋友，里面的食材我们可以重复的煮上2次，在上午之前喝完就可以啦。煮好的茶，我们直接把它倒入杯子里面，酿至温热的时候就可以喝啦。生姜、陈皮、茯苓、黄栀子搭配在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去除我们体内的痰湿，调和肠胃之气，健脾益气，燥化水湿，养肝护肝，对于我们的身体好处是非常多的，有调理补益的作用。平时痰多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的朋友，可以多煮这道茶来喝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